这么早起床来到一个这么偏僻的地方？我们是要去修车吗？还是这里看起来也不像修车厂啊？要不然我们来猜好了，猜对的话也有奖金10000块。我猜攀岩。我们今天是不是要来攀岩啦？真的吗？是啊。这里有攀岩。第一届攀登王。攀登王谁呀？这是奥运第一次放进去的比赛奖，所以我们来挑战一下我们攀登的能力。哇，我们有机会去攀登，好跟得上时事哦！怎么会是我们三个？有什么礼物吗？奖品？奖品一万？我不要攀，不要我攀。好啦，反正我们就是要跟上时事，有吗？第一届攀登王 ，OK OK。好吧，既然这样子，最后到底谁会获得精美小礼物呢？我猜是你，轩就送他了。我先走了，不用，不用，谢谢，不用。欢迎大家来我们 Megastone 参加我们今天的报时体验。今天流程大概是，待会我们先做个基本讲解，好，把一些安全须知啦，大家该知道的东西讲完之后呢，帮各位找鞋子，那鞋子 OK 之后呢，我们就直接上墙。上墙，那么快要上墙哦？上墙的概念基本上就是我们会从最简单的路线开始，那每条路线我都会先示范，好，示范完之后再轮到三位挑战。那三位在挑战的时候，我会在旁边指导跟协助。好 ，OK， 好，所以不用太紧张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讲解一下路线怎么看。那我们回头看墙上，好，墙上是不是有很多五颜六色的岩块？对，那像这种同颜色的有没有？同颜色的一组岩块就是一条路线。哦 ，OK， 对对对对对，就是但是你在爬的时候，你只要找同颜色的就好了。好，如果你开始抓的是粉红色，就你都只要找粉红色就可以了。哦，换个角度想，就是你不能用其他的颜色。对，好，然后每一条路线呢会有起点跟终点。好，然后你从路线的起点开始。然后一路爬爬爬爬爬爬爬到路线的终点，然后这过程当中呢，都只使用那条路线的岩块，就算是成功挑战那条路线。我刚才在想，我要走彩虹路线。彩虹路线是不是？那除了岩块颜色很多之外，有没有注意到我们胶带的颜色也很多？各种颜色胶带都有。对，那这个胶带的颜色就很重要了。胶带的颜色对应到路线的难度。OK， 所以。白胶带是最简单的，然后灰色，然后一路上来最难的是黑胶带。好 ，OK， 所以岩块的颜色只是拿来区分路线用的。哦，难度要看胶带。对，抱石跟上攀不一样的地方在于，抱石它是因为它高度比较低。哦，上攀因为它是用动力绳嘛，绳子本身有弹性，所以在低高度的状况之下，用绳子去确保安全，效率很低。哎，所以我们等一下掉下来就是直接摔下来。有软垫啊。还是会痛啊。我们刚刚讲到就是坠落这件事情，有所谓的。非预期性坠落或无预警坠落，就是你今天假设你今天你脚踩住了，你觉得你踩得很稳，然后你要移动的时候它滑掉，这时候就会直接掉下来，就是你也没有机会去抓下盘点，就是直接掉下来。那这个时候呢要怎么办？这个时候重点就是落地姿势要正确，就是我们是一个垂直向下掉的力量嘛，所以我们就顺势弯曲膝盖，然后去缓冲它，但是也不用太用力。那弯到什么程度？弯到底。弯到底，这个时候蹲到底，你的屁股，你的臀部应该会在脚跟的后面嘛，所以你很自然的会想要往后面坐到，对不对？我们就顺着这个趋势往后面轻轻滚半圈，我们的手不要放在旁边，哦，因为你在滚动的时候手在旁边，你很自然手就想要去扶嘛，但是你又在旋转，不可能一撑一转会扭到关节，所以你可以把它双手交叉放在胸前，对，哦，不一定要抱胸啦，就是你只要记得手不要去扶就好，对，好，另外一个就是。我们在滚动嘛，所以记得把头低下来，缩起来，就想象自己是一个球，对，低头，然后可能弯腰那种感觉。好，为什么你如果头没有低的话，你这样在旋转，我们最后停下来大概是这样躺着的姿势，所以头会先重软点，好，然后就会很昏。好，可以哈，好，那我接下来我就示范一下，像这样，轻轻往后跳落下来，然后弯，像这种感觉有没有？是不是跟我刚刚讲的一样？对。然后这整个过程呢，不用刻意用力，就是你不用刻意去滚它。对，我们之前有客人在练习，就是刻意滚，然后就滚超过一圈。借力借力。对对对对对。好。好。跳。哎，对，蛮好的。对对对对对，现在那种感觉。它操作如果是顺的话，你应该不会有身体任何一个单一的部位觉得冲击力很明显这样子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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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对对。哎，但要抱脚。不用抱了，不用抱脚，不用抱脚，抱脚有可能会滚过头。
对，真的有发生过，就是后滚翻。放轻松，放轻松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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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很好。对，三位的标，三位的坠落姿势基本上在第一次来的客人里面算是很 OK。哎呀，对对对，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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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适合坠落。所以待会，待会表现应该不错，身体控制能力不错。对，但如果有什么万一的话，对，记得坠落姿势一定要做。好，这个坠落姿势你做，就算做的不标准，你都也是不舒服，不会到受伤。好 ，OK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讲解有没有问题？这整段都 OK 是不是？好 ，OK。都 OK， 那我们接着就帮三位配适合的鞋子。鞋子，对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爬了。第一条，我们看，先看一下路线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一条咖啡色岩块白胶带的。好，起攀就要两条胶带。对。哦，那脚不限，所以就是双手抓住这个岩块。对。好，稳定之后呢，那脚可以随便踩。好，你也可以踩这颗，也可以踩黄色，对，脚步限制。好，然后稳了之后呢，然后就是一路这样爬上来，很近这边就完攀了。起攀动作基本上就是双手抓稳，好，脚随便踩，所以我可以踩这个。我今天我不喜欢，我想要踩这个都可以。好，然后人稳住，这样稳住了嘛，然后接着就开始抓下颗岩块。好，然后这颗就对我来讲已经有点远了嘛，对，我就把我的脚踩高，有没有？然后用脚踩高之后，再把人撑起来。像这样，我是不是站起来之后就变高了 ？OK， 然后再抓下一颗。这样身高矮的人不是很吃亏吗？这个身高高跟矮在不同的路线会有不同的优势和劣势。对，我们现在这个是脚不限。假设我今天限脚，我的手点在这边，脚点这么高的话，你看高的人就会很吃亏了，就会很挤。对，那这个时候矮的人就会比较轻松。所以我觉得这是攀岩一个很有趣的地方，他没有说像某些运动，他一定就是特定的身高会比较有优势。哦，对对对，高矮都有他可以发挥的地方。好，好，那就继续嘛，抓一样嘛，我现在又踩不到了，好，我就抓不到，拍谁？所以我就长高，再踩高一点，有没有？像这样子，对。那你在踩的时候呢？你看，好像这个就比较好踩，有没有？像这个就很难踩。所以你要自己去抓好踩的，因为我们现在脚不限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找一个好踩的，好，然后伸到完攀的话也是一样，双手抓稳，这样就爬完，是不是很简单？一定要双手。对，完攀一定要双手。对，那刚我讲嘛，下来的时候就随便抓，好，有没有很简单？来吧，好。可能要不要差一点，预防流手汗。就是你就算不流手汗的人，当你紧张的时候，他就会流手汗。要剪脚指甲的。哦，你们还没有剪脚指甲？对啊。对，攀岩手脚跟指甲都不适合留。对对对，对，双手抓稳，脚随便踩，踩也觉得最好踩。我要踩一个超难，我要踩这个。好、哦，加油。啊，这里。对对对，然后踩的时候，我们踩点的时候啊，尽量用脚尖去踩。脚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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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。好，左脚也是。哎。很好，对，然后就是这个。对，然后就要上脚，脚就要踩高，可以吗？左脚也踩高。其实很难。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对，左手。对对对对对对对。刘海。刘海的，你看，这样就没有很难呐、啊，还可以刘海。刘海很重要。真的。往上走。来，等一下，你左手抓，你先踩的，踩个你觉得稳的。左手抓下来一点。对，右手上去。对啊。对，然后这个时候，右脚可以再踩高一点，看底下。右脚。左手左边。对。对对对对，很好。然后右脚。来，这里这里了，这个了，这个就够了，对，这里很好，看这里，双手，对，真的爬完了，是不是轻松？这样就到了。对啊，从哪里？这里。对对对对对，很好，对，可以，对对对对对对，来可以，轻松对不对？好可怕哦！要跳嘛是，脚踩稳，然后尽量用脚尖踩。天哪，我该不会找到我，找到你适合擅长的运动是不是？对对对对对，哎。好 ，OK， 好，不愧是有爬过的人，所以这就是第一条。哎，真糟糕，好像。OK， 我觉得你们状况其实不错，通常会带两到三条白线。好，我觉得我们可以直接爬灰线，你觉得？好，灰线。对，就直接上一级，我们就其他白线就不用爬。好。白岩块的灰线，所以起攀在这边。哦，对哦。OK， 下一颗在这里。哦。有没有？然后这一颗很短，它只有四颗点，这个就完攀了。
对，很好，冲，对，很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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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可以，但是应该比较不好踩。对，很好，很好，来下一个，对，很好，对，然后就可以下来了。这种感觉，但是你要自己做到 ，OK？ 踩稳，踩稳，对，很好，踩稳，然后右脚，右手用力拉，然后站起来，右脚就过去了，对，踩到个凹，对，然后这个时候右手摸，对，两只手，很好，可以，也可以，好，来，踩稳，对，身体要正，对，很好 ，OK 了，碰不到，对不对？对，没关系，还是碰不到，那不要勉强哦。这个是第二阶段呢，有事吗？ 这才第二阶段，很远呢。我手已经很用力了。好，那就是下一条在那边。还不赶快按赞，对，支持我们异想天空。基本上你上岩墙啊，大概就是两种力量会把你扯下来，一种就是体重。好，那体重是因为地心引力造成的，所以那个是没有办法消减的，你几公斤就是多少。另外一种力量就是不平衡的力量，或者说惯性的力量。当你脚踩的位置不对的时候，惯性的力量，对，比如说你不平衡，好，你的身体重心往左边，它就往左边掉。可是你如果这个时候你的目标在右边的话，你就要花额外力气把身体从不好的重心位置拉到好的位置才能抓到。对，所以所有的攀岩技巧其实就是怎么样有效利用你力量的方法。那其中一个很重要的环节就是，你会用那些技巧的话，你就可以把你的身体放在比较好的位置。以这个点来说好了，我们刚刚有讲，我们要把重心放在开口的反向。对。那比如说我要抓这颗点好了，你看就是一样。比如说我今天这样子站着直直的，我是不是抓不到？那我今天这样子踩过来，膝盖旋转一下，把人转进去，重心是不是跑到这里来？对。然后再出手就抓到了，有点类似这种感觉。你可以靠脚的移动去控制身体的重心到好的位置再出手，它就会比较轻松。那我今天如果我不会这个技巧，我只会这样抓的话，我是不是就很用力然后抓人还会甩出来？差不多是这个概念。对，然后这样就爬完。 OK， 适合直接掉下来。对啊，也可以啦。你就是如果你要掉下来，你就先把脚放下来啊，然后就落，然后就一样，最弱姿势都是一样的。千万不要脚还踩得很高，屁股在下面就下来，这样会很惨，这样你会直接撞击尾椎，就算这是膝正软垫，你也会很不舒服。OK， 这个对 ，Go。哦天啊，脚好痛。是吗？不对，先抓再上脚，抓得到吗？抓，对，很好。好，脚，其实你还蛮有力的，好，可以，脚踩稳，对，踩稳，左脚滑玻璃，左脚也要踩，对，好，右手，左脚推，有没有把人推高？右手右边啊，上面啊，去吧，抬起来，去吧，你讲的那么轻松，去吧，就是你的动作永远是轻松的，好，不要慌，去吧，对，很好，抓稳了，可以吗？最后一颗了。不是吗？脚不行，脚要高，崩溃了吗？好，那就下来，慢慢下来，可以下来吗？你要上还是要下？我要上。拼一波是不是？来，脚踩好，拦的，对，好，站起来 ，Go， 不行，不行，来，就下来。我跳了，跳，脚低，对。先抓，可以也可以，然后脚踩稳，对，右脚在上。很好，左脚，对，这个，好，对，好，出手，对，很好，抓得到吗？抓不到就要先上脚，踩这个面，对，很好，上去，很好，然后左脚拉起来，很好，来右脚再高 ，OK， 很好，可以，好，慢慢下来，就是你，我现在讲的就是你，赶快给我按下订阅钮。它的这个起拍很有趣，两条嘛，然后两条嘛，但它没有办法用抓的。你有发觉吗？它就是平的，所以你要用推的。好痛！起拍用推的，像这条其实就没有很适合我，因为我用推的嘛，所以我就站起来，然后身体都要很贴，慢慢移进来，然后这样抓，然后再踩上来，然后这样子，喂，然后再高，没意思了。不是，你干嘛这么吓我？你这个吓我太明显了。你我没有做，你不要。身体趴在上面，身体趴。
人尽量靠近身，靠近岩旁。站起来的时候，他还在吸盘膜，快点！我想要抓什么东西？哦，有比较好，但是还是不够高。人要踩起来，踩起来。我停住的时候，右脚是伸直的哦。对，很难停直哎。那所以你要踩更多。所有观众都觉得我不知道在干嘛。你就跟他们说，叫他们自己来试看看，每个都会是差不多。哎，有像有像有像，就不要给我成功，我刚好有点抓到那个诀窍，有拍就成功了，就直接特写了啊。那看你现在这个准备姿势，应该是机会不大啊。我要这样一点，对不对？对对，站起来，身体稍微右倾。有了，比刚刚好，有比刚刚好了，有比刚刚好，有那个站起来的感觉，站起来贴进去的感觉，加油。你其实手还是可以拨一下，但是不要把人推出来。好好好。你手是创造向下刹车的力量。对，尽量靠近岩壁。我也一起哦。你干嘛抓下我？你这个下我。他还在吸盘膜，快点。拍就对了，好，继续是，原来是要镜头，真的是镜头加镜头加成，右脚，加油。那我的手要在哪？右手吗？右手空掉没有关系，空掉，对，它是靠平衡的，抓不抓都没有关系，你可以这样子伸着按着墙就好，按着墙，对，按着谁？重点是手，重点是左手用力，左脚左手用力，身体就可以，右脚就可以踩过来，要小垫步，小垫步。好，是变我小垫步吗？好，我是这样吗？我要，我是这样吗？哎呦，他一个幕府啦！你可以不要这样子吗？一个幕府哦，来，一二三，不是啦，不是啦，不是啦，你是想要过来，不是手要出去啦？你太急着出手，还没有到出手的位置啊！哎，有，很好，左手拉，然后右脚就要转过来。右手是空的，没关系。右手就这样扶，左手用力拉，然后人站起来，脚用力站起来。对对对，很好很好很好，好，然后再站起来，右手去那个，对，不是，你要站，右脚伸直，左脚离开了，左脚离开了。好好好，不要慌不要慌不要慌，要不要先下来？刘宇轩，你有吃豆腐的嫌疑。这个内倾面我会比较担心一点，因为你看像他刚刚那样，他如果是这样撸着滑下来的话，就会很惨。外倾很难。以坠落来讲啦，以掉下来状况来讲，外倾面其实比较安全。我觉得这个比那个难。谁？真的，因为他脚能踩的地方太小了，你知道，上去都上不去哎。所以我说啦，内倾面他一定会点，一定会比较差。因为他注重的是身体的脚法跟重心的控制。你从他的起盘就感觉出来了吧？重心对，就 OK， 可以有点那种感觉。对，好难哦。还是你们修一下，我们试看看楼上。正在收看异想天开的朋友们，还不快按下订阅支持异想天开？啊，我们现在来到二楼，就是我们 Mega Stone 的新区域，重金打造。这个我们一般称之为系统墙。对，那这个是这里有吗？目前全台湾只有这一座是可动的。就是这个板子是可以往外倒，然后再收回去。哦，它可以改变角度，可以调。对，可以改变角度。我可以稍微秀一下它变角度的感觉啦。秀一下啊。对。天哪，好可怕！爬下来，像密室逃脱，有东西要跳下来。快点，赶快解密它。太轻了吧！天哪，这怎么爬？有这么陡的吗？有啊。怎么可能？不会。不能我们压死吗？我们要跑吗？这个全世界任何一个岩管装的岩墙都长这个样子。所以我们在这个岩墙可以跑到全世界的路线，对，对，它的概念跟底下不太一样，就不会说你来这个岩管只能爬这个路线，你在这边甚至爬到美国随便一个岩管某关处的路线都可以。然后这个是70度，不然的讲法就是把 face 面当作0度，70度就是往外倒70度的意思，这个就是这个系统墙它最大的角度。我爬还是给你们看。我还要比赛吗？它爬起来会是就是身体会很。对呀、啊，那怎么可能爬得起来？可以啦，那谁要在我底下？没有啦，你是专业的呢。你看这样子嘛，勒住，然后就抓了。有没有？它的角度会比较大一点。为什么你那么轻松啊？
然后脚还是要踩，有没有？嗯，这里这样子，哎，你的手好像太扯了。可是你脚没有踩黄色啊？没有没有，黄色是只有脚可以踩，但是其他也可以。然后其他的是手点本来就可以踩。哦，哎呦，啊，就这样啊。主要是可以爬的，但是就是对初学者来讲会比较吃力一点，超吃力吧，根本办不到。所以我们就回到正轨，我们把它调到你们 OK 的角度。没问题啊。对，可以可以可以，脚好，加油，脚点可以踩，这些都可以踩，来踩稳，很好很好很好，对，很好很好很好，对，踩稳，可以，很好，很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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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他刚刚是不是一出手整个就晃过来？对，这就是不平衡。所以你就要花怎样这个、啊、这个、啊、这个、啊，对，我到这就不行。那怎么办？弃权。弃权。弃权讲的最闪最响亮，今天一整个上午最大声就这两个字。然后右手要用力把身体拉低，不要脚尽量不要滑掉，踩稳，很好。对，来，很好很好，左脚这个，对，踩稳。哦，你抓到下一颗吗？我放弃。来延长，然后好懒得出力。你好一种，你好一种。算啦，应该不是。我怎么觉得胜负已经分出来的感觉？好像都不用。好像都不用比赛。你们先把礼物亮出来，告诉我们。把礼物亮出来，是不是？我再换一条给你们，好不好？我们认真。10000块。我们认真比一下，我再换一条给你们。这条脚点都比较大哦。这条都比较大。对，这条脚点都比较大。你要不要？你们要不要？先用这条决胜负。刚刚那条不就胜负？真的吗？那条没有决胜，你们胜负已经决定了，是不是？没有决定胜负吗？让我刚刚爬那么辛苦是？如果没生病的，我觉得我可能可以，但是生病的我就有点。加油加油加油！是这样没错吧？对，没错。好痛啊！嘿，对。有啊，抓到了，右脚右边，右脚右边黄色的，我要下去了。哎，最后一步哎，一步哎，一步哎，就是你知道，就是有点突然那个什么，怎样？手不是，整个脚就是有点注意力有点不集中，我看你在上面有点那个药有没有？真的假的？有点发挥，然后就想说啊，听起来很玄妙啊，听起来很玄，听起来像我嗑药，但是我没有，好吗？你刚刚可是唯一有爬完上一条的人，真的，对啊。我真的你就不要客气，哎呀，哦，够得到。我觉得手特别，我想说一开始就遇到障碍。哎，我要下来了。哎，真假？他等于只要几步就上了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。教练，好好好。你这样子，我这个错边了。没错，完了，没关系，回来，很好。对对对对，你能够感觉到自己错边也是一种进步。加油加油加油！你应该是左脚上，右手先，右手先。太可怕了！你整体来说，我们应该是还 OK 吧？还不错，其实还不错，就是第一次爬的话，身体控制其实蛮好。但是就是你知道，就是第一个你们状况不好，第二个他本来就对于初学者来讲，尤其这个。这个它本来就是偏比较直立的，对，就是比较吃亏，对，所以你们在底下的状况其实还不错，我觉得。对啊。那这样讲就是他了。对啊。都讲成这样，一致通过。我吗？对，来来来来来来。谢谢。看一下你刚获得。我可以先看，我先看一下精美小礼物是什么？精美小礼物。还用胶带把牌子。你原本没有奖金哦。啊。在爬，快点！居然还是整套的，快点啊！好适合你哦，哇，整套的，好适合他啦！你们快快快去后面穿一下，快！你改，不然他会生气。就这样子拼活，然后拿到这个，是不是？我就说我们当我们制作单位，难怪你们要给钱，你们自己良心也不安吧？是不是？对啦，是。
很奇怪。夸你了，我很奇怪。好啦，如果大家真有机会，就不能讲那么多话。我怎么讲完？我怎么 ending？ 好啦，今天真的很建议大家，爸爸带妈妈，然后爸爸带小孩，然后来这边，然后体验一下攀岩，手脚并用，手脚协调，真的很好，好不好？欢迎小天看，我们下次见。They said do us a favor, keep your voice down and monitor your behavior. Be a good girl and don't cause trouble. Well, mama was a strong woman, far from subtle. I'm smart, I got heart, did it on my own from the start. I'm pretty, but I'm gritty, if you go toe to toe with me,